基隆长潭里渔港日前受到东北季风及台风外围环流共伴效应影响，基隆外海掀起大浪，许多漂流木随着大浪都带进港内，造成不少渔船损失。当年拢小可一点点，阮拢嘛家己了啦，甚至拢家己打起来尔，迄拢总我安尼甲因讲，啊，即摆是较严重，我木头侪拢加减浪啊，我都高清鱼啊，到暗时半暝啊，拢加减浪啊，毋是安弄破。主现主是我一只较严重，啊，有的人咧无讲的无讲的，伊讲因咧嘛拢加减有损失啊。仔细看，渔船外层出现一个破洞，还好里层还没有破损。不过长潭里渔港外的潮间带，平常就有堆积许多漂流木，只要台风或东北季风来，都有可能带来威胁。如果原本上我们如果这里的地方如果事先有把漂流木把它砍掉的话，那我们今天我们长潭渔港就不会演变到说漂流木啊都跑进我们港内里面，造成那个船只啊破洞。我们这个潮间公园的这部分，就是潮间带的一个区域，海科馆每年仅有10万元来处理漂流木，其实这样的预算是相当的一个少。那这样的漂流木其实堆积完了之后是非常大的一个量体，所以我们也特别要求海科馆应该具体的提出相关漂流木的一个清整的一个计划，不管是从中央争取预算，或者是从馆内自编预算呢，都希望说海科馆能够积极正视整个港区的一个安全，不是只有站在生态保育的一个面向，更重要的是我们对于民众的生命财产来讲的话，我们要有更加的一个保障。市政府这边会针对个案来审核是否符合天然救助灾害办法的规定。那另外，由于这一次的灾害是由相关的台风以及东北季风的相关共伴效应所衍生的，所以市政府这边未来会针对相关的气候的形态，我们会加强漂流木的一个清理，那以及潮间带相关的权责单位，包含海科馆以及相关渔会等等，我们也会一起来加强的处理。由于长潭里渔港和潮间带管理单位不同，海科馆一年只有10万元经费来清理漂流木。地方渔民希望漂流木能够定期清理，否则每次台风或东北季风一来，港内渔船恐怕又会遭殃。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